到兰屿中午的街道是狂风骤雨，风势非常强劲，就连当地民众拿手机记录也差点站不稳。台风闪电暴风圈6号上午进入巴士海峡以及台湾东南部海面，而离岛兰屿和绿岛则是首当其冲。哇，这个风！兰屿不断下起大雨，风势也是不断增强。可以看到有民众正准备回家，但是手上的伞被风吹得不断左右晃动，还有人的伞是整个被吹翻。汽车骑过去也是激起了大片水花。来到岸边，可以看到大浪不断拍打上岸，可以感受到台风暴风圈正在逐渐靠近，民众也几乎都回家避风雨。而台风闪电的速度一度稍微变慢，不过方向仍然是朝着西北西方向前进。但是从6号早上开始有持续北修的迹象，而兰屿、绿岛沿海空旷地区也预计会有10级以上的强阵风，提醒民众要多加小心戒备。